空调神机哪家强？广东顺德找华凌。今天呢，也是受品牌方邀请来参加他们的新品活动，带兄弟们参观一下空调神机的工厂，顺便呢也实地检验一下他们的新品2代神机到底怎么样。看人家这设计啊，不知道我以为我逛艺术馆呢，确实有实力啊。今天呢，最主要的目的还是带兄弟们看看他们家的神机研发地华凌 HE 系列的空调用量配置到底怎么样，值不值得入手？走，咱们直奔实验室。兄弟们，这实验室啊，模拟零下32度的天气，看看空调还能不能运行啊？看啊，这空调现在还在运行，零下32度啊！太冷，太冷，太冷。刚才啊，研发员也是给咱们好好讲解了一下这台机器的详细配置。整个 HE 系列啊，用的都是大排量的美制压缩机，它可以高效低频稳定运转。就这个压缩机啊，它除了贵，没有别的缺点了。你像一般的牌子呀，根本舍不得给你用这样的配置。除此之外啊，它还有16组铜管的蒸发器，双排24组的冷凝器。就这配置啊，换热性能嘎嘎的。通过实验室的讲解啊，咱们可以看出这个机器的配置确实够高了。但是我呀，还是想再给你们上配置，降价格。走，咱们看价去。来，就现在配置功能，我觉得都没问题了。我现在只要价格，如果实在为难，起码给到我一个承诺，这个价格上，然后呢没有对手，可不可以做得到？听劝。OK。哎呀，刚才立项会啊，辩论的我是热血沸腾的。不过呢，好在结果是好的，配置给你们提上来了，价格也降低了。如果你打算在近期入手一台空调，那么华凌家的神机 HE 系列真的值得入手。